请接台。真的非常恭喜哦，因为其实那我们请桃园跟新竹两地的长官。看我这边，看我这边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进行的是动态跟平面的拍摄，所以我们请到市长、我们董事长以及我们都看我这边，都看我这边。上台要进行。都看我这边。那我们音箱上面，我们的左右边都有准备一个道具，可以一起拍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首先呢要比的姿势是赞，好不好？对，来，我们比出我们最灿烂的笑容。好，那我们看向镜头，前方镜头，3、2、1，赞！赞！好，我们今天的活动真的是超赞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比一个，现在年轻人都有爱心，对不对？比一个爱心好不好？来，邀请大家比一个爱心哦，代表我们对于环保爱的学习。3、2、1，爱心，耶！好，那我们摄影镜头都 OK 了吗 ？OK， 好，谢谢大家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动态喽，有请我们第一排的贵宾，我们可以请到台前来哦。一样看我这边哦。好，那我们稍后呢会做2次的拍摄，那有一个动作要先教学给大家哦。第一个是这样，我们握拳，然后呢很像台湾雄赳很勇的感觉哦，象征我们对于环保修理的坚毅的决心。然后第二个呢是我们的口诀，就是我们的